夫妻刚结完婚是这样的。老公，哎，我要放屁啊。嗯，真的要假呀？真的。你放屁啊？啊。哇塞，你太好闻了，媳妇儿啊！真的吗？真的呀。哇塞，草莓味的，哎呦，太上头啊，我喜欢。讨厌！哦，行，你多放几个好不好？多放几个。你真讨厌吗你啊？哎呀，我喜欢，好闻好闻，哎呀，真好闻，哎呀。老公啊，哎，我想上厕所，但是我自己一个人，我害怕，我不敢去。你老害怕？嗯。你老害怕，我陪着你呗，好不好？好。啊，我到时候我给你站岗，好不好？中。啊，来来来，我抱着你吧，要不？哎呀，抱着你，抱着。我自己走的。没事啊，抱。哎呀，走，上厕所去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走，我抱着你啊。老公，你太棒了。老公啊，哎，你闻我脚臭不臭？你脚臭不臭？啊啊！你脚真香啊，媳妇儿。真的吗？哦，你脚真香。我都3天没有洗脚了吧？我天，3天都没洗啊，还这么香？真的假的呀？哎呀，我天哪，真好闻，真香，媳妇儿啊！你真讨厌吧，老公？哎、真香，一点都不臭，可香。哎呀，结婚几年后是这样的。不是你干啥呀你？咱俩人正睡着觉哎。你自己放屁你不知道吗？不就是放个屁吗？至于这么大惊小怪吗？你放个屁这么臭，你都不会出去放啊？我就放个屁呀、啊！我臭死！我出去放，你下去，去，出去，出去放。我不放的呀。你放屁那么吵，不要在被窝放听。我不放呀！给我出去！哎呀，出去！哎呀，别笑！放个屁，非得给被窝放，气死啊，臭死！哎呀，不要离我那么近嘛！哎呀，老公，我要上厕所。你想上厕所，你去呗。你陪我一起去呗。哎，我还得陪你一起去，自己去，我不陪。我害怕。别笑。你还用害怕啊？你肥头大耳的，你出去鬼看见你都得吓尿，你害怕啥呀？刚结婚的时候你都不是这种人啊！我说我想上厕所，你总是陪着我去啊。我作为男人，你瞅瞅你现在这种身材啊，你看你胖成啥了？你出去站在门口都能避邪，去自己去滚。哎呦我的妈！天天自己去又自己去。不是，你觉得你乱沉啥呀？沉到我脸上干啥呀？烦死，臭死咋呀？你我咋了呀？咋了咋了啊？你脚马上沉到我嘴里我啊，拿气味了啊，窜鼻子啊，直接窜到脑子里我，臭死，还乱神一气。你闻我吗？去一边去啊！谁闻的啊？谁愿意闻的？臭死了！我沉一边去，滚滚一边去。结婚之前不能这种呀！啊，结婚是结婚之前啊，现在是现在。你看你现在你胖成啥了啊？你人老珠黄，你个猪样的啊！你个猪站起来呀！哎呦，王亚辉，结婚之前放个屁，哎，你都感觉是香的，还真是草莓味的啊！这样的猪还没吃到你根儿去，你学我咋人老珠黄，人猪样，人老胖啊？啊，都成你说的呀，是不是？啊，那结婚前后。也太大了吧，王亚辉啊！我要早知道你结婚后是这种样啊，我都不信你。滚！败家娘，你个母老虎，你个母老虎！滚！母老虎！